痛风对于很多人来说是非常痛苦的存在。当人们身体内的嘌呤含量过高的时候，都可能会导致痛风的发作，而且痛风痛起来的时候，对生活也会造成影响。很多人为了解决痛风的问题，想尽方法，用尽偏方。那么车前草能治痛风？还有什么治疗痛风的好办法？首先，车前草具有很高的药用价值，在民间被广泛使用。在农村，有的家里会饲养一些牲畜，在他们的草料里添加车前草，可以治疗一些疾病。除此之外，车前草还常被用作治疗痛风的偏方。车前草性偏凉，属于寒性植物，入口稍苦，经常生长的地方在田间、地头、野外或者树叶。别看这它含有大量的蛋白质、胡萝卜素、碳水化合物、钙、铁等微量元素，有清热解毒、利尿、消水肿等作用。下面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车前草能不能治疗痛风吧。车前草能治疗痛风吗？车前草能治疗痛风。得了痛风以后，现代的人们一般都不会一味盲目的使用药物来治疗了，因为药物一则副作用很大，还有就是在短期内可以看见明显的效果，但是等到药物停了以后，或者过一段时间，病情还有可能复发。人们喜欢用食疗或者其他简便而有效的方法来治疗。车前草有治疗痛风的功效，在生活中有很多关于车前草的偏方，或者把车前草与其他食物相结合，既增加了营养，而且还缓解了病情，两全其美。车前草治痛风的方法。一、车前子茶。车前子十克，先将车前子剪去杂质，筛去空粒，洗去泥沙，晒干，把车前子放入保温杯中，沸水冲泡15分钟，当茶饮。二、车前子粥。车前子25克，粳米10零克，白砂糖15克，粳米淘洗干净，用冷水浸泡半小时，捞出粒的水分，将车前子用干净纱布包好，扎紧袋口。取锅加入冷水，车前子煮沸后约15分钟，剪去车前子，加入粳米，用旺火煮开后燃小火，续煮至粥成，要用白糖即可进食。三、束缚车前子汤。白术、茯苓、车前子、泽泻、芍药、陈皮、炙甘草各等分上嘴，每服七钱，水一盏半，加生姜3片，大枣一枚，灯心煎至七分服。车前草的功效与作用：性味味甘，性寒，归经肝、肾、膀胱经。功效：清热、利尿、祛痰、凉血、解毒，用于水肿尿少、热淋涩痛、暑湿泄痢、寒热咳嗽、吐血淤血、肿疮毒等症。一、车前草有一定利尿作用，可治疗隐匿性嗜盐。二、车前草具有镇咳、平喘、祛痰作用，可以治疗慢性支气管炎、百日咳等。三、
车前草还具有抗病原微生物作用，可以抑制炎症，可以治疗腮腺炎、细菌性痢疾、急性黄疸型肝炎，治疗口舌生疮等。四、车前草对胃、肠道也有作用，可以暂时性增加肠液分泌，它还使呼吸变深变大而慢，促进支气管及消化道的分泌，促进肠管、子宫的运动，可以治疗小儿腹泻。注意，车前草可以通过食疗或者煎水来治疗痛风，对于患有痛风的人来说，真的是很方便。但是车前草由于性偏凉，属于寒性植物，所以对于车前草的食用建议适量，尽量不要过度食用。如果是胃不太好或者本身属于寒性体质的人，如果长期过度食用车前草，容易对肝肾和身体的其他部位造成伤害。建议在食用适量车前草的同时，养成科学健康的生活习惯，对身体的健康也尤其重要。治疗痛风的一些小偏方：一、艾叶苦瓜治痛风。将苦瓜切成片，放盘子里面摆放整齐，上面用适量艾叶覆盖，上锅蒸3-5分钟，取出晾凉，喝盘子里面的水，每日3次，对痛风发病期止痛有一定作用，也可以长期食用，预防复发。二、辣椒外敷治痛风。把辣椒切成条状，贴在患处，24小时换一次，连贴几次，疼痛感可消失。三、栀子蛋清外敷治痛风。栀子25克，鸡蛋清1个，用高度烧酒调成糊状，敷在痛处，外面用纱布包好，每日换一次，一般2-3天即可见效，无任何副效用。敷药后局部皮肤有可能变黑，但无疼痒，不破溃。以上剂量可敷1个痛处，如痛苦部位多，可酌增剂量。敷药时期少吃海鲜以及啤酒。四、金钱草车前草茶治痛风。将金钱草、车前草的干品药铺有售各15克，每天早上加水煮沸后代茶饮，痛风病会逐渐减缓，直至痊愈。金钱草与车前草历来是利尿排石的经常使用药物，可促进尿酸排泄、按捺以及清除尿酸盐结晶，从而达到疗治痛风的目的，对早期痛风患者有效。五、熟蟹白粥治痛风。生淮山药100克，蟹白10克，粳米50克，青半夏30克，黄芪30克，白糖适量，每日1剂。先将米洗，加入切细淮山药和洗半夏、蟹白共煮，加入白糖后食用。功能：益气通阳，化痰除痹，适用于脾虚不孕、痰浊内生而致气虚痰阻滞痛风症。便宜简单，无任何副作用。车前草防治痛风尿酸的宝。痛风患者平时吃哪些食物比较好？一、黄瓜。黄瓜是一种成碱性的瓜菜食物，黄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大量的水分以及钾盐，有着很多的作用，比如除热解暑、利水解毒和生津止渴，对于治疗痛风有着很多益处。痛风患者食用黄瓜，可以通过利热利水的作用，将体内的积累的过量的尿酸排泄出来，对痛风患者很有帮助。二、芹菜。芹菜包括水芹和旱芹，水芹性凉，有着清热利水的功效，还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矿物质，痛风患者可以多多食用，对治疗痛风大有益处。三、茄子。茄子是一种碱性的食物，同时也基本不含嘌呤物质，有着活血消肿、清热止痛的作用，适合痛风患者食用。四、
卷心菜又被称为包菜，卷心菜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而且卷心菜基本上不含嘌呤物质，是一种具有排泄体内有害物质作用的蔬菜。